大家好，来说一下只持续了一天的俄罗斯的内战的闹剧。这块呢，直接援引自观察之网的一篇文章，说呢，一觉醒来啊，瓦格纳反叛了；再一觉醒来呢，瓦格纳又撤军了。一天时间里呢，一枪没开，滴血未见一场举世瞩目的武装叛乱呢风波啊就被摆平了。目前公开的双方就是瓦格纳和俄罗斯政府之间谈判结果是呢，瓦格纳撤军。针对啊负责人普里金哥啊，不是普里戈金或者叫大厨也行，厨子的刑事立案呢将被撤销，他将离开俄罗斯呀，前往白俄罗斯。由于呢这个厨子呀和白俄罗斯总统之间私人关系很好，据说有持续20年的友情，所以也算是情理之中。至于呢瓦格纳这些参与叛乱的人员啊，俄国这边是说如果说你之前没有参与叛乱，那么呢你将跟我们俄国国防部进行改签合同，而这个参与叛乱的那么呢我们也不敢用你嘛，就好吃好喝把你送出俄罗斯境内，而且呢也不会起诉你啊。后边就回顾了一下说普里戈金大厨他呢成立瓦格纳的一个背景，说瓦格纳集团呢成立于2013年，是一个俄罗斯的私人军事服务组织，创始人呢是被称为普京大厨的普里戈任。他在乌东叙利亚、利比亚、非洲等地都发生过冲突和战争的地区呢当这个雇佣兵。说这回呢瓦格纳和俄国的国防部包括他跟绍伊古之间矛盾应该说由来已久。比如说今年5月，当时呢在拿下乌克兰的军事重镇巴赫穆特的战斗中呢瓦格纳其实牺牲了很多人。按照大厨说法呢，他为此付出了20000名雇佣兵的代价。同时呢他还指责俄国的国防部说你们区别对待说故意呢不给瓦格纳足够的弹药和支援。于是呢这个矛盾的种子就这么被埋下去了。而6月份呢说俄军计划对瓦格纳的收编更是被普遍认为是彻底激化矛盾的导火索。这是俄国的国防部6月10号宣布说，为了提高使用志愿部队的作用说在俄乌的这个战争中呢能带来更好的更积极的效果。说俄国的国防部长绍伊古签了一项命令，说规定志愿部队在今年7月1日之前必须呢与这个俄国的国防部签订合同，这将使这些志愿部队获得必要的法律地位，并为组织全方位保障以及完成任务创建共同的这个方法。在这边用人话来说就是你这会儿你的攻坚仗打完了那你上来这些人呢我们认为他既然有充足的军事的素养和战斗经验那我们更倾向于呢不把这帮精英放在你厨子手里不放在瓦格纳手里，而是放在我们俄国的正规军。说一旦签订合同呢就意味着厨子领导的部队将接受国防部指挥。俄罗斯官方认为呢由志愿战斗人员组成的部队不属于俄军。说绍伊古呢说曾以此为由拒绝向战死者家属提供抚恤金，说你之前瓦格纳的人呢如果你战死了我是不给你钱的，为什么呢你是志愿者死了活该。说上诉命令发布几个小时之后呢厨子呢就公然抗命，直言说瓦格纳不会与绍伊古签订任何合同。因此呢厨子这回叛变其实目的就是要保住自己在瓦格纳集团里的这个控制权。他说呢瓦格纳是一个私人公司，如果被收编厨子本人就无法指挥调动这些部队，他也因此呢无法从该公司获得利益嘛。但是从这回折腾一溜够双方的谈判结果来看呢，瓦格纳还是被收编了。说事实上呢厨子本人也清楚一个私营公司是不可能和一个国家机器去作对，所以在白俄总统卢卡申科的介入调停时呢他就顺势接受这个结果。评论说呢厨子跟普京本人呢关系也很好，说如果没有普京支持厨子本身也不会做大自己的私人武装或者说雇佣军，也就是说呢瓦格纳一直被当做一个白手套来使用。但是呢普京也要避免厨子把这个白手套就是瓦格纳给做大，威胁到俄罗斯自身利益嘛。说瓦格纳在特别军事行动中所发挥的作用是独特的，俄军不方便做这些脏活苦活累活瓦格纳都可以去做，大量的使用瓦格纳军队也让俄军最大限度的减少伤亡。说私人的雇佣军不像俄军一样由国家进行管理，相较于私人雇佣军呢，如果更多的俄罗斯军人在战场上牺牲或者受伤，那么俄军或者说俄国的国防部所付出的这个成本包括什么抚恤金之类的要高得多这也是俄国国防部的一个考虑重点。所以说白了还是出一个成本省钱的考虑。然后另外一个消息挺逗他说是美国的情报机构呢据说提前在6月份初期就看到了瓦格纳的行动迹象说这是援引自所谓的消息人士吧，说美国的情报机构在6月中旬就发现了瓦格纳武装集团创始人厨子普里戈任准备发动武装行动的迹象但还有什么可发现的，那会儿他已经把绍伊古全家骂得狗血喷头他将这一消息呢立即报告了白宫等政府部门，以免呢他们措手不及其实也没什么新鲜的你像当时本拉登呢去撞这个双子楼911事件
其实相关的一些材料啊已经很早就送到了像 FBI 啊 CIA 他们手中，但是他们呢因为这个材料太多了，他们根本没有时间去挨个针去选一遍，而且他们认为呢这个成功率啊或可行性其实相对比较低，明白吗？所以说不是说你有情报啊就怎么能看懂，可能很多就被压箱底啊放在什么一堆文件底下了啊，一条一条看呢你就看到这个情报了，你也无法去判断这个情报真的假的啊，因为这是说什么话都有，就跟去股市了，你说哎呀有人说买涨有人说买跌是吧，你说你信谁的啊，其实没有渠道，你也没有这个时间成本去挨个排查啊。看看这个评论区啊，最高赞161个赞呢，三个彩，说啊，还是这个新闻啊，原文把瓦格纳这个叛变这个事儿啊说的比较清楚啊，而看到这个灰烬啊洋洋洒洒的万字评论啊，却把瓦格纳的反叛的深层原因啊归结为俄军在战场上呢遭遇困境，仗越来越难打啊，太离谱了啊。其实我觉得灰烬如果是这个论调我没有看啊，但我觉得说的也没有问题。假如说呢根本用不着你们瓦格纳雇佣军，俄军自己呢势如破竹啊，顺风顺水，对吧？你说除了敢反叛吗？肯定不敢嘛，因为那说明俄军自己有这个余力啊，反过来去清剿你啊。但是竟因为俄军没有这个余力啊，所以他这个前线受阻嘛，那你除了说，哎，我给你搞一个兵舰啊，直临莫斯科啊，它的可能性就成几何数的去提升了啊。正是因为如此，就是源自于俄军的拉胯，所以才导致瓦格纳有这个底气去反叛。还是说啊，哎，完全解释不通的时候呢，事实啊，可能就是正在演戏啊。你看这76个赞，76个彩，33个赞啊，彩人数呢是赞了2倍啊。你说，哎，拿自己的这个国家首都啊和政权稳定性啊出来演戏，有这么魔幻的吗？啊，这是很多大旗党的一个说法啊。你看，不论是像这个当年特朗普在美国大选什么的。他你出任何结果，比如特朗普当时不是竞选失败嘛，然后郭伟山事件什么的他下台了啊，那很多川粉都到最后甚至都下台一俩月了甚至半年了，他还得说，哎，特朗普没有下台，我跟你说啊，我们董王啊现在是他在打击深层政府啊，告诉你什么这个郭伟山骚乱呀啊，什么选举下台呀，这都是一盘大棋啊，叫大棋党。大棋党的特别奇葩之处在于他能用任何方式把这个事情往他们预想的结果呢去跟你牵强附会啊，哪怕一堆事实摆出来说你看这东西跟你想的是不一样的，他们也选择性的不去看啊，他们只相信自己愿意相信的东西。你像这回普京前脚说，哎，你们都是叛徒，对吧？然后后脚呢就说啊，你看赦免了赦免了，你看其实是在打击自己的脸啊，在让自己啊威信扫地，是不是啊？那明白了，对不对？只要我闹得够凶啊，俄军和普京不敢搞我啊，那就可以赦免我。那以后我搞得更凶了，明白吗？就跟你说过去，你说这个，比如三国时期吧，或汉朝啊，打这个羌人啊、南蛮什么的，为什么？就不服嘛。我三天不管你，你们就生出一堆娃来啊，过来就烧杀抢掠。那你说，如果说我们去搞这个绥靖政策，比如哎，我送你一些粮食啊，送你一些什么东西，对吧？物资啊，来换你呢，不来劫掠我，不来去抢我，行不行？当然也行。但是拿了你钱财的这些人啊，他不会认为说是，哎，你就是想把事儿啊，慢慢和平的解决。他是想，哎，你还是怕我嘛？啊，那我可以再多要一点嘛？这人的贪婪本性，对吧？所以说，普京最后跟瓦格纳这边进行妥协，并不是说呢一盘大棋，或者说这个啊出于好心，他真的就是说风险很大啊，并不是说他怕打不过这2万的瓦格纳军队，因为你想他们也没有后勤，也没有补给什么的，是吧？他们就算闹事儿，能支多长时间呢？啊，但是普京冒不起这个政治风险啊，因为你把这事拖得越长，全国各地啊，可能各种各样的一些武装团体，比如车臣是吧？举例啊，就车臣啊，或者前线的一些部队，他可能倒戈啊，可能去撤退啊，甚至说这个车臣最后也不服管了啊，都有可能。这只要你时间拖长了，各种各样的变数啊就会出来了，人这个心思就会慢慢变得活络啊。还有人说啊，都是普京发小，但单立划分呢出现矛盾啊，估计是原因之一。以前是通过这个厨子的集体合同，现在国防部呢要求跟每个雇佣军签合同，那空饷就没了。他说因为这吃空饷嘛。还评论说啊，这个兵变一日结束。说瓦格纳肯定不能赢，为什么呢？第一，装备不足。瓦格纳只有少量重型装备啊，和俄罗斯正规军开打啊，胜率极低啊，这是事实啊。说二，这瓦格纳缺乏后勤啊，尽管占据了罗斯托夫，但是拥有后勤物资啊和后勤能力是俩概念。说我有一瓶物资啊和一个我有造物资的能力啊，并把它运过来，这其实是俩完全不同的领域啊。你说三呢，瓦格纳即便真占领莫斯科呀，其实也面临这个治理问题。说这个俄罗斯的右派啊，这个沙俄皇派啊，他们认为厨子做了一个坏了开战大事儿啊，是要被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的俄奸啊，就如同1917年的革命党。对俄罗斯左派呢，他们认为这个厨子啊是普京贪污集团的一个打手，以至于普京啊狼狈为奸啊，这次呢只不过是分赃不均搞搞啊，同样也不支持他嘛。然后这哥们呢用了一个日本战国时期的叫本能寺之变嘛，很多朋友不了解。就是你把这个他的主角织田信长，把他比如理解成这个普京啊，当然其实织田信长比普京厉害啊，他底下有个家老，就是一个得力的，就是这个老革命啊，跟他一起打天下的比较早一批人叫明智光秀啊。本来就是说我很信任他嘛，我们一起这个作战很多年，对吧？眼看天下会统一了，结果明智光秀呢，哎，突然倒戈一击啊，他是一个军团长嘛，他手底下有个集团军啊，他突然就把这个
他的主公啊，织田信长呢，给杀死在了本能寺啊，所以史称的本能寺之变。这个事儿其实深度的影响到了后世。为什么呢？织田信长这个人呢，应该说有魄力、有才华，而且他是一个相对更加西化的人。他很早就接受了西方的像蓝学啊，这种西方的一些东西、一些科技思想啊什么的，反正不是一种特别拘泥于传统人。他死了之后，他的后边的继任者是丰臣秀吉，再往后是德川家康啊，等于进入了江户幕府时代。江户幕府时代是一个特别保守啊，对，就封海令嘛，什么船都不许出海啊，只保留少数通商口岸。假如说，是织田信长啊统一了天下，很可能日本的科技的这个发达、商业发达或者说工业发达会比咱们中国啊更早来临。那日本的强大其实是比现在可能还要强大一些，你知道吧？所以说他拿这个举例子呢，就是说啊，你看，就是。脑子一抽，是不是？那当然，他是把这个织田信长的死，归结为是明智光秀的脑子一抽。后边还有这个像侯景之乱，法国大革命时期雅各宾，意思是啊，你这么搞半天呢，其实没有赢家啊，赢的是这个乌克兰呀、美国之类的啊，行吧。我认为呢，接下来我们就要看的什么呢？看的是像这个少伊古啊，他们会不会下台啊？如果下台的话呢，你可以认为啊，厨子这个兵谏啊，应该算是成功了啊。为啥呢？对吧？我在非洲有金矿啊，有什么钻石矿啊？我那儿的钱多好挣啊，是不是？我把我这个核心的这帮人啊，都大命带你俄罗斯了啊，何必呢？回报太低，明白吧？所以闹了一通是吧？得了，我也不这仗我们瓦格纳不参与了啊，也挺好啊。其实各取所需嘛啊，双赢。俄罗斯等于收编了一批有相对丰富作战经验的老兵啊，也是好事嘛。行，今天新闻说到这里啊，喜欢的话呢，欢迎点赞、收藏、订阅、点小铃铛啊，谢谢大家。